拉字语言，鸟人啊来花味啊，鸟人啊来花味啊，逐早起都互伊诶主人赶去公园颠簸。鸟人啊来花味啊，欢喜大大声，哭时啊，嚎甲真好听，亲像咧唱歌。花味啊，愈唱愈摇摆，跳伫树仔顶诶赤鸟啊，听甲足悲哀。风关点鸟人啊来，失去自由，有啥物通摇摆？再会，花味啊，我要来去佚佗啊！胃无自由诶摇摆，敢值得颠簸？